家好，我叫倪一航，我今年五岁了，我来自广州，他是我的司机爸爸。大家好，我是黄俊烈。爸爸，你中文不好，我们来一场中文比赛。Round one。我的名字在哪？你名字？一航，两个字吗？三个字。三个字。对啊，爸爸的名字黄俊烈，你的名字？一航，哈哈哈哈哈！阿雷在哪？阿拉雷。阿拉雷。阿拉雷。村长在哪个字啊？村长。啊，村长。嗯。没有。有。没有。有。没有。有。是。Round two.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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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吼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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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蛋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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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九个猴子，吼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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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Round three。啊，当然，当然，我知道，孩子，当然，孩子，哪个孩子？女孩子，啊。爸爸的爸爸。爷爷，爸爸的爸爸，爸爸的爸爸还是爸爸，爸爸的爸爸，爸爸的爸爸，爷爷。哎呀，一航，一航，爸爸的爸爸的儿子的儿子，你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不对，不对。我现在知道了，我现在知道了。他的爸爸，然后他的爸爸是爷爷，然后爷还有一个姑姑生出来的儿子，还有爸爸，爸爸结婚的那个女孩子生出来的，那两个对不对？我们是一级永珠二姐姐，可可丽娃，张信哲哥，新哥。徐佳莹，歌手名字一个，你歌手，谢谢歌手，二哥是左手右手一个慢动，他说的，我认识一个，他鹿晗，肚子饿了，啊，主演的这里一个人天都荒地老摸。哇、啊！改变自己。嘿，我一起做吗？我的新歌。写上最远的距离，是你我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却不知我心里。么么哒，么么哒，么么哒，你好，么么哒，卖萌，这个，没萌，没萌，没干菜，没干菜，啊啊啊，没萌，啊啊，坑爹，这什么？跟单，坑爹。大屁屁，坑爹就是你很坑，坑你。帅哥，帅哥，帅哥。爸爸帅哥吗？不帅。不帅？你呢？我帅。你帅吗？爸爸呢？不帅。哎呀。
我会好好照顾你。